统一期货投顾带您开启全球新视野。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统一期货投顾廖恩平。恩平好，各位观众朋友好，我是统一投顾的李新哲。是，我们现在时间呢是在封关前的封关前一天的晚上哈。那我们今天呢要带大家来看一下，到底在封关前应该要注意什么样的一个情况。我相信呢，在过去这几个月的一个时间，台股哈经历了一个非常强劲的一个大多头哈，可能很多投资朋友都赚得满满的。可是来到这样的一个时间点，开始指数有一点点拉回的迹象喽。到底这个时点应该要怎么做？我们今天就跟大家聊聊这个话题。那喜欢我们影片的观众朋友，不要忘记了帮我们按赞啊、订阅、打开小铃铛、分享出去，第一时间接收到我们的一个讯息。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简报哈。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在整个二零年已经过去了啊，在一开始疫情爆发的时候，其实啊，市场是很悲观的了哈。那当时其实各大的研究机构也都大幅度的调降啊，全年度的一个 GDP 啊。我印象中当时 IMF 它有讲说，大概会有170个国家是呈现一个经济衰退这样状况嘛？是。那后来呢？随着各个政府它可能做出一些刺激的措施，一个宽松的措施，让经济的一个停滞状况大幅度的消减哦。好。那在最新的 IMF 的一个报告到底是怎么看的呢？我们可以看到，在1月26号哦，几天之前 ，IMF 它所释出来的一个报告，它指出，在2020年哦，全球的 GDP 仍然是呈现衰退，可是呢，跟去年的10月13号比起来，已经呈现大幅度往上修正了哦。从之前的-4.4% 哦，往上调到只剩下-3.5% 这样的一个水准。那在2021年哦，也从原本预估的5.2%上调到了5.5%。那其中我相信哦，最多投资朋友比较意外的是美国的部分哈。那美国从这个上一次预估只有3.1%那个经济成长率，在2021年，结果这一次它预估会成长到哦5.1% 之多。哇，你要知道，美国是全世界最大的经济体啊。它一口气从这样子的3.1% 上调到5.1%，这其实带给市场蛮大一个震撼。对，可以说的话，在其实疫情开始之前哈，那以往来说，美国的经济体光是要上调1% 的一个经济成长幅度，都是一个很困难、很罕见的事情。那这次的话，一口气上修了2%的话，可以说是前所未见。是，而且在之前的时候，美国的经济成长大概3%就还算不错了啦啊、那这次一口气拉到5%，也难怪。这个美股最近整个市场啊非常强劲，那自然也带动了全球主要股市的一个上涨，台股当然也不例外啦。那台股这一波走的是真的是非常的强啊，一路攻上了16000点，当然后面开始有点震荡的一个往回了哈。可是呢，在2020年全年，其实它都出现了很多很亮眼的一个整体族群往上攻这样的一个表现。那能够请新哲来帮我们回顾一下，到底2020年有热过哪一些的这个族群这样子？好的，那各位观众朋友，那当然现在的话，我们已经来到一个就是准备要封关哦，开始过年的一个时间点哦。那当然的话，各位可以去回头看一下说，整个去年其实可以说是市场是惊心动魄。为什么？因为三月我们迎接了因为疫情导致的一个全球的可以说是系统性风险哦。那在这一阵的就是下杀，一路最低来到说大盘到了8500点哦。之后的话，所有人意想不到的是，那竟然的话可以在台股在去年去创下一个历史的新高，而且今年持续去创新高哦。那以往的台股，只要是有一些经验的投资人，一直都会以为说，12682哦，这是一个算是台股的历史天花板。那没想到这个天花板很轻轻松松的就突破，它突破之后的话，不断的持续往上。那我们回头看看去年哦，2020年，那在3月中旬哦，那指数来到一个低点之后，那因为当时的话还是一个疫情的刚开始发散的一个高峰期，那自然的话就是整个防疫族群就是所有人最关注的一个焦点，而且的话是有所谓的口罩产业哦，这一个万年没有人关注的产业去做带头。那可能各位的话如果回想起来，还会记得说当时在媒体上面很常看到一些比方说很多所谓乡民去那个地方的口罩工厂。不断的排队等着买口罩的一个景象哦，那也推升说的话，口罩产业曾经热门过了大概就是2到3个月左右的一个时间。那随之而来的也包括说相关的防疫哦，可能
可能是像是检测也好，可能像是疫苗相关也好，那甚至到后来所谓的天国一挥，就是新药股，即使有些跟防疫本身没有那么大的相关性，都带来一个算是蛮大的一个资金行情哦。那在这中间的话，当然有一个小插曲哦，就是关于原油的部分哦，因为当时的话，原油也出现了一个就是历史以来没有发生过的状况，就是所谓的当月原油期货哦，那跌到负数的一个状况，我觉得这点大家应该是记忆犹新哦。那我们就会戏称说叫做便宜的油在海上，为什么？因为当时的话根本没有人愿意去做一个实体物的交割，那导致说的话原油期货在当下暴跌到一个负值哦。好，那在这之后的话，一直到就是接近美国总统大选之前，那就是台股呈现了一个比较盘整的整理期。那中间的话也不时有一些新的题材出来做穿插，那包括说的话在就是所谓天国一挥题材后，曾经也出现所谓的 DR 之乱，也就是常年以来没有人关注的 DR 股哦。那所谓的 DR 股就是说在台挂牌的就是其他的外资公司的一个存托凭证，那即使在大幅度溢价的状况下，那也当初炒了一大段的行情出来。那当然的话，这些毕竟最后都是打回原形哦。那有点像近期就是美股我们在看到的一个，就是包括 GNE 这一种，那就是很多市值极低的，常年以来不被关切的小股票突然暴涨的一个状况哦。那接着呢，因为拜登跟川普的一个就是大选之争哦，那以民主党代表拜登的话，因为他强调绿能这一块政策，那也推动了就是整体的太阳能族群哦，那一度的话就是去走阳哦。那再来到了大选之后哦，那结果就是大致就抵定了，拜登当选了就是新一任的美国总统之后呢，货柜航运这个族群就开始串起。那货柜航运串起的主要原因的话，则是因为说短期间全球的一个供需哦出现一个极度吃紧的状况，导致说的话，全球的货柜船没有贵哦，没有贵，然后船所谓的运价也是不断的去向上持续做攀升哦，那也带动的话一个航运族群的一个攀升。那直到就是去年的年底，那一直到现在哦，那当然就是以我们俗称的护国神山哦，就是台积电为首的半导体族群哦，那在国际市场给它的评价大幅度的提升，那以及近期各位可以一直听到，包括说各种的晶片缺货，然后甚至各国政府像近期的德国以及日本政府都表态说的话哦。希望台湾的半导体厂能够协助提供车用晶片的部分哦，那也带动了就是半导体展开一个就是让台股迎接到一个破万六高点的一个行情哦。那即使近期的话震荡虽然说加大，但是的话对于就是今年过完年之后的一个看法的话，当然我们不需要认为预设说的话高点在哪里哦，仍然还是会有一些题材不断的去做轮动的。是，那这个清哲很快速帮我们带一下2020年曾经红过的产业，不知道你还记得几个，那你有跟上过几个、哦、那冠宏说这周已经过去了，现在指数来到差不多16000点附近，最近开始震荡、哦、到16000之后哇开始卖压出现了、哦、这边看到、哦、整个全市场都有一个比较、这个保守观望这样的态度，那包含在法人这边也有一些卖超、哦、所以很多人在讲说哇居高思维居高思维，那甚至有很多所谓的大师、哦、也出来警告说、啊、泡沫、哦、危险、哦、那到底在这个时间点我们应该要怎样看整个台股，或是说这个个别产业他们有哪一些是虚涨的呢？有些只是刚刚好乘着风、哦、猪都会飞嘛、哦、还是说哪一些它真的有不错这样的一个体质表现，可不可以请新哲、哦、简单帮我们分析一下到底这个产业的一个体检、哦、你们提出哪些东西观点来给你那在封关之际吼，那我们这边的话可以看到吼，从下一张投影片我们可以看到简单做一些比较重要的产业体检吼。那首先的话，其实在今年的就是现在过年之前吼，那可以说是全世界然后震撼全世界最重大的事件就是本次的台积电的法说会。那恩平你也记得嘛，去年的那个台积电法说会我也有就是来录过就是相关的评论哦。那当然这一次的话，我们就一并在这边简单去做一些说明吼。那因为台积电的话，其实它向来跟其他上市柜公司最不同的地方就是他的法说会永远是有一说一，所以他也很少出现所谓的 misguidance、哦、也就是说他对于后续的展望的话是说的跟做的完全不一样的状况基本上是不太会出现的，有信用的啦，对他算
算是可以说是台湾市场最有信用的公司之一啦。那这次带给全市场最大的惊奇就是呢，全市场在法说会前分析台积电的话，可能资本支出的话也是稳稳的维持在就是在上一次法说会预期的一个水位。结果的话它却上调，而且是大幅上调到250到280亿美元，那成为一个法说会最大的惊奇。那也带动了就是整个台积电以及半导体族群齁，那展开一波非常强势的行情，那也让台股的话一度摸上了16000点哦。那这一点的话，其实虽然说后续的 Intel 法说会有提到说的话，开到2023年之前可能会让晶片还是以自家生产为主，那也导致了一波可能算是失望性的卖压。但是台积电的话一向它不是一个浪费钱的公司所以的话它当它敢大胆的上调这么多的资本支出的时候，表示说它的确有看到有相当多的单需要结所以这也是带动一个市场信心的最主要的一个关键那相对的半导体的就是龙头的强势，那也会带动整体供应链从晶圆代工到封测到载板产能等等，全部都呈现一个吃紧的状态。那这点我们待会后续会持续去做说明那第二个主题那我们讲说到为什么会命名叫做神队友跟猪对手带来的天机，那这个机不是打错字，那天机是什么呢？是台湾的算 IC 设计龙头联发科那它在近几年算是今年以及去年推出的所谓的它的 SOC 晶片，手机用的天机系列的晶片那天机系列的晶片的话，这次也刚好碰到一件事情，就是高通也就是说所有的安卓阵营的手机普遍采用的一个处理器高通阵营的处理器，那在这次新款的处理器是 S888， 那它是交给三星去做一个就是5奈米的制程。那为什么会这次交给三星不是交给台积电？那很简单，也是因为排队排不到因为毕竟的话去年大家也可以看到说排队的盛况，包括说 AMD 包括 MBD 啊等等 PC MB Server 这些的话纷纷都在排队去跟台积电要产，所以他这次拿不到产能的情况下，他选择找上了就是三星去做这个 S888 处理器。那很不幸的，三星跟台积电的差距我们又再一次得到了验证所以的话这次 S888 的表现在功耗上面那以及在发热等等这些问题上面的表现，那都让市场所以可以说是大失所望。那这也让就是联发科这一个专注耕耘在就是手机 SOC 的厂商展开了一个新的机会，所以他的天机的 SOC 的处理器晶片市场对他的买单程度就大幅度的提升那这也是带动说 IC 设计族群也是在封关前台股产业里面算是最亮眼，除了半导体以外最亮眼的一颗那第三个主题的话则是关于电动车那为什么会说不只是车更是信仰最近如果各位有去关切一些网络上的梗图可能都会把就是马斯克Elon Musk 那加上一些就是神话的色彩那这也是因为说特斯拉的股价不断的去做创高的关系那加上说的话特斯拉的这个电动车的领头羊那除了股价创高以外，它不断的很多很神奇的作为，包括说 SpaceX 的发射火箭等等部分，那以及他上次说要带大家去移民火星这些部分那都让市场遭受了很大的一个就是震撼以及关切度那整体电动车的发展的话，也算是说其实2020到2021今年以来那算是最亮眼的一个就是最具备潜力的一个产业那同样的也带动所有台股的一个就是电动车的族群那表现也是相当的强势。好，那讲完好了，我们来讲一些就是表现比较弱势的一方面呢。的话先讲所谓的同样是跟手机有关系，刚才讲到说半导体很好，讲到说 SOC 的部分很好，但是呢去年大家还记不记得一个很重要的大事情，就是美国制裁华为这件事情。那各位要想想，就是孟晚舟华为的公主，那到现在的话仍然还是呈现一个软禁的状态那当然这一点我们不知道后续会不会有所转换那在华为遭受制裁之后呢，其实手机产业发生一个很大的变化，就是以往大家在注重说手机的照相功能这个镜头的强势度的状况的话，其实开始慢慢有所减缓了。为什么？因为现在大家拿着手机出门去拍照的时候，感觉不到那么大的一个就是像素之间的差异了。所以现在的手机厂商也比较不会倾向说开始在不断的比较说你这台手机是2000万画素，我的是2500万，我的是3000万，相当于1亿了。对，拿点1亿画素都出现了，但是市场很买单这个1亿画素这件事吗？并没有，人眼辨识不出来。对，人眼辨识不出来。而且一方面，你如果要强调说可以拍得多。
多远多远。那毕竟需要拍到很远的状况还是不多见嘛，因为一般的话我们出去玩拿着手机也是近距离去拍一个风景照哦。所以在华为跌倒之后呢，那华为一直以来最强调就是它很强大的一个拍摄的功能哦，所以对高阶镜头的需求一直都是以华为作为带头。那当在华为遭受到制裁之后，其他的路系厂商哈，我们所熟知的像是小米、像是 OPPO、VIVO 这些厂商，他们并不会非常的强调说，我们的相机镜头多么的强大，反而更着重在说的话，手机本身的一些体验上面。所以像去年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说，整体的 5G 新手机主打的是什么？主打的是包括120Hz 的一个萤幕，要需要萤幕的一个滑顺流畅感，然后主打的是说的话，它的系统 UI 设计的就是更加便利，但是你不太会看到说主打说我的相机可以拍到多细节的部分哦，所以在这个部分的话，也导致说一些光学的领导厂商哦，包括像是大力光这一些哦，那因为华为的就是需求减弱的关系，那其他的大厂手机大厂的话，又没有对于所谓高阶镜头有这么强烈的需求哦，那也使得说的话，其实大力光的老板哦林恩平哦，那也有出来在讲说我们的状况并没有那么的好哦。那当然林恩平讲的话，这個、我们在去年录的节目也曾经有提到过的这个话题哦。那现在看起来他也是一个实话实说的老板啊哦。好，那所以这部分的话也是光学就是一个在封关前台股产业表现的话相对比较弱势的一个产业哦。然后那最后一个的话则是在讲说无脑存股不在这件事情。其实去年的话这一个大行情彻底颠覆所谓的存股族的一个就是操作的心态模式哦，尤其是存股族过去最喜欢什么的族群，金融股。为什么？因为台湾的金融股一直以来的特色就是它的每年给的殖利率哦相当的不错，然后再来说股价的波动也有限哦，所以大家就认为说去稳稳赚这个可能4-5% 的一个就是存股，那再怎么样都比现在的就是定存利息来得好嘛。可是在川普实施无限 QE 之后，这个结局大幅度的逆转哦。一方面是说美元的大幅的贬值，那台币的连续走强，那导致说的话手上持有大量美债的金融业来说，那他们的评价当然就要做一个相对应的下修。那在获利下修的情况下，他就没有办法去跟随上这一波就是台股大多头的一个脚步。所以各位的话，如果是有习惯去存金融股的，其实在2020年基本上是不太容易赚到这个资本利得的哦。那也让很多人在现在拉回的话，更为就是所谓的心惊胆战。那这个惊也是我特别用这个字哦，也不是打错字。就会思考说，是否在大盘如果面临一个震荡修正，要一个整理的情况下，这些金融股的话表现是不是也会跟着变弱？是，我想哦，刚刚新哲哦非常这个深刻哈，这个深入的一个解说，应该也可以解除大多数投资人心中的一些疑惑，也让大家对于这些产业的一个比较深入的状况有比较哦这个正确的一个认识的哈。但是哦，这个刚刚讲的东西比较偏向是过去已经发生的。我想啊，投资朋友可能在这个时间点最关心的是什么？第一个，封关我要不要留？再过来呢，年后什么会涨？好，是不是这样子？那我们今天就来请教一下新哲哦，这个给你个题目哦，可不可以帮大家举出来这个台股？你认为年后三个比较有机会的族群，跟三个可能要稍微留意啊，要保守看待的一个族群，以及为什么？好。好，那再讲到所谓就是台股在年后的一个三好三坏哦。那当然的话，第一个我还是要必须讲到半导体这个部分哦。那即使的话，半导体龙头台积电为首，那在前阵子这两个星期哈，经历了非常令人就是心惊胆战的一个震荡哦。但是即使要这样，我们还是要说半导体今年哈也是让世界紧盯台湾一个丰硕的一年，因为在这次包括我刚才提到的高通的 S888 的事件哦，那也导致说的话，全世界对于就是以台积电为首的一个半导体领先的程度哦，在台湾的话，在国际上地位是再也没有疑虑的。所以前阵子大家可以在新闻上面不断的看到说，哦，国际开始担忧说的话，台湾的就是半导体龙头地位会导致说的话，全世界的产业的话可能会遭到一个遏制哦，就是会遭到说的话一个主动权掌控在台湾手里哦。那这对于我们来讲当然是好事，不是坏事哦。所以在这部分的话，整体的半导体的一个就是产业链来说哈，不管是晶圆代工，不管是封测载板的部分的话，其实在今年哈，不管年前年后，都会是一个就是订单非常的吃紧、非常满载的一年。所以各位的话，必须要时刻的去留意，就是这一块产业链的相关的一个公司、相关的个股哦。那他们也会在今年的获利爆发的情况下的话，缴出一个相对应的可能股价的成绩单。
那再来是讲到 IC 设计的部分，那刚才已经讲到就是通讯 IC， 也就是联发科的一个部分哦。那除了通讯 IC 以外，那包括的话同步去做一个缺货哦题材的驱动以及二极体哦这个部分的话，不断的有涨价题材去做一个挹注哦。那因为手机的需求在去年来讲，2020年来说的话是全世界比较弱的一年，一方面是说的话，刚好是4G 到5G 的一个转换期，对不对？那像恩平，你现在换5G 手机了吗？准备要换，对，准备要换。很多人，我相信很多人也是准备要换，因为毕竟的话，去年哈下半年很晚才推出的 iPhone， 并不是那么多人立刻去做换机，因为各位的电信合约可能也还没有到嘛。是，对。那在今年的话，会进入一个5G 的一个爆发周期的情况下哦，那换机的需求大幅度提升，当然手机的需求来讲，也会较去年好的相当的多。那在手机需求提升的情况下的话，其实下游客户积极的去做一个备货，那加上说刚才提到的半导体哦，晶圆的产能又持续吃紧的情况下。哦，那不管是 TDDI 大小尺寸的部分，哦，它的涨价效应的话，都会持续的去做一个释放，哦，所以这部分的话，会带动整个 IC 设计族群的话，仍然是一个就是市场最关切的焦点。好，那刚才提到5G 了，5G 再来，我们还可以想到一个什么东西？想到它的基地台，想到它的一些交换器设备等等的。所以这些5G 建设的加速呢，那也让的话，台湾的所谓的 PCB 的软板族群，哦，那也是受到了一个市场非常的关切。好，因为在软板的部分的话，在5G 除了 5G 的天线以外，哦，那未来跟讯号传输相关的软板，那像是 display 的部分哦，那都会更新为所谓的高速材料，因为毕竟 5G 的速度的话，是 4G 的号称是百倍，那当然实际的话应用上面可能会有一点点落差，但是的话，体验来说还是跟 4G 会有一个明显的差异，所以在这个软板的部分的话，对于高频的软板需求都会增加，那加上说的话，现在在电动车的推广之下呢，所谓的 smart car 会采用更多的俗称 WiFi sensor 哈 ，WiFi 的传感器感测器，所以对于高频段的一个软板的需求也会增加提升。所以软板市场的话，会从手机的这部分慢慢往外延伸到所谓的物联网。包括是可能汽车也好，包括可能一些家电需要用到网络的也好，所以这部分的话其实都是可以各位去关切跟布局的目标。好，那最值得关切的三个族群讲完了，我们再讲讲的话比较就是应该要很保守看待的部分。那保守看待的部分，一个就是去年曾经红极一时的口罩股。那口罩股的话，整个医疗族群来说呢，口罩这部分其实一直以来都是一个毛利非常非常微薄的一个产业，所以一直不会有什么竞争者切入。那在去年的话，政府哈，为了就是对抗疫情，那去针对口罩去做一个保证收购，那到去年结束之后，现在我相信各位哈，在外面要买到口罩应该不是很困难的一件事情了，所以基本上要再看到一个就是哦，各位排队在药局哈，不断的一人限购一个两个口罩这件事情也不会看到了，所以在库存加速释出的情况下，它的获利结构很有可能会持续做一个恶化哦，所以这是建议大家需要留意的部分。那另外刚才提到的光学，这里我就不太去做一个赘述哦，就是所谓的光学镜头的部分。那包括说的话，手机的镜头的一个需求减缓，然后车用镜头一个需求尚未打开哦，所以这部分的话也是会呈现一个销价竞争的状况。那最后的话，则是就是去年曾经有一段红极一时的太阳能产业。那太阳能产业的需求的话，在目前为止我们看到哦，相较于就是比较有实质建设的水上风力发电等等哦，太阳能的话一个天花板挡在那边，并没有过去。所以太阳能的需求来讲的话，其实相较于其他的绿能产业来说，还是难以去做一个刺激，而且一个短售电价跟相较于目前大家在用所谓的燃油发电也好，核能发电也好的电价差距，仍然是一个跨不过的障碍。那加上说它本身的一个发电的一个稳定性，也不适合用来给就是所谓的高科技厂使用，因为你不能想象说台积电这种大科技厂，万一一不小心跳电，他们会损失多少的一个金额下雨后怎么办？对对，所以。所以的话，这部分哦，那在曾经就是炒热过这一个话题之后，那现在的话，其实太阳能产业来讲的话，在获利的部分哦，在2021年哦，可能会相对于2020年的一个话题性来说，是实质上是缴出一个不太理想的一个成绩单哦，所以这个也必须要去特别去做一个留意。那我们整个统一投顾对于太阳能的一个产业哦，可以说是保守再保守哦，那这点的话也是供大家做一个参考。是，那其实我们知道哈，在2021年啊，最全年度来讲，我们其实仍然认为经济是有机会复苏的。可是呢，这并不代表2021年的操作逻辑会跟2020年一样哈。在2020年去年的时候，4月过后，你只要敢买，
你好像很难赔啊。你要是可以赔的话，其实还蛮厉害哦。这个选股之精准，实在是让人赞叹。不妨跟自己反着做。是是。可是2021年，它整个态势其实是不太一样的哦。它的一个挑选这个我们投资标的这样子的能力，会被很大的凸显出来。那过去它红的一些商品，不代表说在未来它可以再重新复制。例如像说刚刚新哲所提到的口罩相关的啊，这个根本是时势造英雄啊。还有像说一些太阳能等等这一些哈，我们应该要展望未来。那有一些它是有一个比较中长期一个话题性的，例如像说刚刚提到的半导体跟5G这些，或许可以持续的一个留意看看。好，那再过来的话，要提醒一下投资朋友。明天要封关了，到底这个时间点你该怎么做呢？那我今天有几点建议可以给大家参考。首先呢，你可能怎样需要检视一下你的持股，把握明天最后一天的机会做一下调整，把一些可能这已经热过的、比较没有中长线续航力的这一些这个投资标的去做一下转换，调整到可能在中长线这边还有一些机会。然后呢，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说，降低你持股的一个相关性，分散投资啊。那之前投资朋友问我说啊，我有分散投资啊，我买台积电跟联电啊，这样子不叫做分散投资，懂吗？同一个族群里面，它的一个相关性比较强，你可能可以说买一些电子，买一些传产，这样子才叫做分散投资，避免因为单一事件造成这一个族群内部全面性的一个下跌，这样子我才是一个分散风险的一个做法。恩平说的这个说法，因为说真的，就是从去年到现在，我们喜闻乐见的一件事情，就是参与这个市场的投资人越来越多，尤其是很多年轻朋友，终于愿意跨入这个市场。那2020年一个无脑多的阶段真的已经过去了，所以接下来的话，产业的理解程度其实对于在后续的投资能够平稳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就如同恩平所说，先理解你自己手上的持股到底是在做什么，你再去考虑要怎么去处置它。是，那另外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观念，就是假设说你真的确定说好，我长假我真的要抱股过年的话，是不是要帮自己的部位买一些保险？要知道台湾人是全世界数一数二爱买保险的国家。可是当你的一个主要资产放在股市里面，放在投资市场，你怎么会不帮自己的一个商品买上一些保险呢？假设说在这个台股封关期间，国际市场上有什么变动的话，到造成整个系统性的一个风险下跌，那不就受重伤吗？所以如果你要选择抱股过年 OK， 但是呢你可以适时的买进一些选择权卖权的部位，避免说真的在这个封关期间有什么大的一个变动，可以做一些保护。然后再过来呢，其实不要忘记的，市场不是只有台湾这个世界很大的除了台湾之后怎样还有海外市场。那可能在证券这边，你想要去投资海外市场的话，可能必须透过副委托，那相对有一些商品会受到限制。可是，在期货市场的话，这边其实自由度还蛮高的。我今天随便举一个例子，大家都知道这个台指期在封关期间暂停交易，可是，在新加坡交易所怎样有赴台，在去年七月这边刚上市有赴台指。那新加坡交易所我们知道，这号称全年无休了，除了这个一月一号元旦之外，全部通通都在交易，所以台股即便封关了，还是有新加坡市场，还是有这些海外市场可以让你去交易。如果你看到国际上什么事件造成的一些波动，不管是涨还是跌都好，你可以透过这个新加坡交易所可能交易赴台啊这些海外期货商品，来帮你自己的一个这个投资部位流仓的一个部位去做一些避险跟调整。另外呢，我们知道其实这个台股跟美股很多产业的联动性其实是比较高的，我们也可以透过去交易像说 CME Group 一些美指期货商品，例如像说微型这个道琼期货啦，微型标普期货，或是像微型纳斯达克期货这一些那你一样可以帮你自己手上的部位去做一些这个避险这样子的一个保护跟调整。那我们看到这个简报上面有秀出来，在2月5号明天就是台股的最后交易日，这一天它其实是有夜盘交易的。然后在接下来呢，台股一路这个封关暂停交易，一直到2月17号当天开红盘那天就是结算日，因为本来是这个第三个礼拜三嘛，就刚好是在这个2月17号这一天开盘就直接结算，这个要特别注意一下。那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新加坡交易所的部分是全部都正常交易，
那在 CME Group 呢，只有在2月15号，因为是美国总统节有提早收市，其他也都是正常交易。所以台股虽然收市了，手痒的投资朋友啊，或是想避险投资朋友，不要忘记还有海外市场可以提供给你另外一项选择。那年后呢，年后的一个布局，就诚如刚刚新哲所提到的这些财都可以留意。那如果说你今天是个小资金，这个年轻朋友，你想要入手，可是呢觉得这个资金不够啦，绑手绑脚啦，无法做灵活的一个操作，该怎么办呢？要知道，期交所它有推出小型股票期货的商品，它比起股票期货来讲规格更小，小的有1/20，它每一口只代表了100股、那透过这样的小型商品，你的资金操作其实是可以更灵活。那大家最喜欢的护国神山台积电，除了有股票期货之外，在2月1号期交所也会推出小型股票期货。那这次2月1号期交所一口气推出8档的股票期货，其中有6档就是小型股票期货，帮这一些高价股这个另外做了一个比较小的一个规格，让大家可以方便上手。好，那今天非常谢谢新哲来跟大家谈一谈封关前你应该要知道什么事情，以及在年后你应该要怎样去看待这个市场，如何操作。那期望所有投资朋友在2020年收获满满的同时，在2021年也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收获。在此也跟大家提前拜个早年，祝福大家能够这个在股市上赚大钱，顺顺利利。那同时也不要忘记着订阅，打下铃铛，第一时间接收到我们的讯息。我们下次再会，谢谢大家。